有没有看到这题数字很大？如果你还用乘法配对去找出所有的因数，然后再去找质因数和属因数个数，你会发现你这样一组一组慢慢找，是不是很慢很慢很慢？所以这时候你就要用质因数分解了。所以来，我们先把720做质因数分解。那碰到个位数是0，就可以马上用5来除，因为5是质数啊，又可以把它整除啊，所以就可以用来做质因数分解。所以这里除完等于144，偶数你就用2，又是偶数用2，又是偶数用2，所以都不用想，又是偶数用2。那9就用3，还有一个3，分解完了。到1就分解完哦，所以旁边要质数哦，那要到1为止哦。最后呢，再把它整理好，所以2有1、2、3、4个，3有1个、2个，还有这里51个，这一个一定要写哦。如果你没有写，待会数个数加1相乘的时候，你以为是0加1还是1就错了。所以这个一个你一定要给我写哦，有没有听清楚？再来，那质因数直接找下面就好了，那不就是2、3、5？那个数呢，就是上面加1乘，所以4加1就是5，2加1就是3，1加1就是2，所以再乘起来，那不就是2、3、6、6、5、30，一共会有30个就找到了，比你慢慢乘法配对。然后再一个一个数会快很多，所以记得，你只要碰到很大的数字，在找质因数和找全部因数个数的时候，你就是做质因数分解。那下面就是质因数，下面就是质因数，那上面加一层，就是什么因数个数，会不会了？我问你，5乘以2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10？那5乘以4呢？5乘以4，5是20啊。为什么也会有一个0？因为这个4我可以拆成2乘以2。那一个5跟一个2，刚刚乘出来是不是就有0了？那这里一个5一个2，那乘出来当然也会有0啊。那5乘以8呢？5乘以8呢？8是不是可以变成2乘2乘2？那其中一个2去跟5乘。就会乘出跟这里一样，5、20会有一个0，那剩下的2、24呢就没用了，找不到5再乘出更多的0，所以你要乘出0很简单，就去找几个5配几个2就对了。来，你再看这边，那请问你25乘以2呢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50？为什么只有一个0？因为25是5乘5，2个5啊，只有一个5可以去配一个2，所以当然只有一个0啊。那25乘以4呢？25是5乘5，4是2乘2，那你有没有发现是配成2对？所以乘出来不就是100，就会有2个0。那25乘以8呢？25是2个5，那8是3个2。啊，所以你能配成一对一对的只有2对，所以只会有2个0。所以25乘以8，8、5、40，8、26， 16加4等于200，所以是不是2个0？所以你要乘出几个0，就要去找能配成几对，会不会？所以乘出几个0，的方法就是5配2有几对？就会几个0，懂了吗？那我们就可以来做这一题了。来看这边，6，我可以分解质因数分解，可以分解成2乘以3。那3不能分解了，还是3。那25我分解完是5乘以5，8是分解完2乘2乘2，19是质数，所以不能分解。125我可以分解变成5、5、25，25再乘以5等于125，三个5，所以记起来125是3个5，125是3个5，8是3个2，8是3个2乘起来，那25是2个5，会不会？有几个数字你要特别记一下，来看这边，2、4、8、16、32、64、128、256、512。
1024，这几个数字你要特别背一下，因为这些数字呢，通通分解完会是2，一直乘一直乘。那2就是一个2在乘，那4就是2个2，8是什么？3个，16是224，428，8216，所以它是4个。再来，16变成32是再乘以2，那就是4个再乘以2变5个。那32乘以2变64，所以呢，就是这里5个再多乘一个变6个。那128就是7个，256是8个，512是9个，1024是10个。我教你怎么背，你要先背这一个2的6次，2的6次，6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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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666 2的6次，2的6次，66666次6次6次，我到底是在念次还是4？是不是很像？所以2的6次就是6次，会不会？那2的7次，2的7次，7的99乘法表里面7是28，有28有28，所以你就马上联想有28，所以2的7次128，2的7次128，所以这2个你就背起来了。再来换这个也很好背。2的10次，2的10次，有10，所以前面就是10，有没有？所以2的10次就是1024，1024，2的10次1024，2的10次1024，所以我们已经背3个了。再来要特别小心，就是2的3次，你不能把它当成是乘在旁边236，不行哦。这个3是长在头上的，所以2的3次是指2乘2乘2，224，428。所以2的3次不是236，不是往旁边乘哦，是2的3次是8，记得不是往旁边乘，不能直接乘上去，不能236，懂不懂？在旁边才能236，可是在上面是连续乘，所以2的3次是8，所以这个特别容易搞混。再来2的4次，2的4次就是2乘2乘2乘2，那这2个乘起来是4，这2个乘起来是4啊，不就跟4的2次是一样？所以2的4次就是4的2次，那4的2次就是4、4、16，所以2的4次就是4的2次，2的4次就是4的2次，4、4、16，所以2的4次就是4、4、16，2的4次就是4、4、16，2的4次就是4、4、16，所以这个也背起来了。再来，前面2个很简单啊，那2个就是224，马上就能反应啊。再来换2的5次，2的5次就是把16再乘以2，用算的。再来2的9次，2的9次就是把1024少一个，少乘一个，所以就是把它除以2，所以10除以2是5，那2除以2等于1，4除以2等于2，所以也用算的，会不会？那2的8次，8、7、56，8、7、56，所以你就要马上联想有56，所以2的8次是256，2的8次是256，2的8次是256，那你也可以从2的7次128再多乘一个2，也可以用算的算出来。所以这10个你一定要背熟哦。再来换5的，5的1次等于5，5的2次就是55，25，5的3次就是25，再多乘一个5，所以等于125。5的4次，看这边，是不是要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乘起来？那55不就是25？55不就是25？那25乘25呢是625，所以记起来5的4次就是25的2次，就是625。所以这4个也要特别背一下。接着我们就回来开始找5和2配在一起乘出0，5和2，5和2，所以呢，这个5和这个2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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我配了几对？我是配了4对，所以就会有4个0，4个0，找到答案了。那这个5呢是没用的哦，因为它找不到其他的2来乘啊。所以你一定要配成完整的一对，一对，才能知道几个0，懂吗？再来这一题就比较难了，因为数字变好多啊。所以你是不是要把每一个数字都分解完，然后再去找有几个2，几个5，对不对？
那你想象一下，这么多数字里面，谁可以分解出有2的？是不是就是2的倍数？所以就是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8、20、22、24、26、28、30、32、34、36、38、40，这些2的倍数都可以分解出有2。所以呢，我们来分解看看，4就是2乘2， 6是2乘3， 8是2乘2乘2， 10是2乘5，再来12是2乘2乘3， 14是2乘7， 16是2乘2乘2乘2，4个，18是2乘9， 9就是3乘3， 20呢是2乘2乘5，所以你会发现每一个一定都至少可以分解出一个2来。有人1个，有人是2个，有人更多是3个，甚至4个都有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每一个数字一定至少都可以找出一个2，至少都会有一个。听得懂？那5呢？5要从谁去分解找出来？是不是就是5的倍数？5、10、15、20、25、30、35、40。这些5的倍数呢，你分解完一定会有5。不信你看，5、20，再来5、35，再来5、4、20，4就是2乘2，5、5、25， 5、6、30， 6就是2乘3， 5、7、35， 5、8、40，那8就是2乘2乘2，3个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5是不是都是从5的倍数去找出来的？可是要小心哦，有人是一个，可是有人是2个哎。那你现在都分解完了，那我问你要乘出0，是要找5和2配起来。那你觉得5比较多还是2比较多？是不是2比较多？是不是2很多？2你看这么长一串呢，这么多偶数哎，都可以分解出有2哎。可是5只有这几个数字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数字里面可以找到5哎。所以找5去配2的时候呢，因为2比较多，5比较少，所以呢能配成几对就要去找5有几个，懂了吗？要找5有几个。那5一共有几个呢？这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，所以一共有9个5。那2那么多，所以不用管2啊。那最后乘出来的0不就是9个0？因为5只有9个，会不会了？所以以后呢？以后我们在找5有几个的时候，直接注意看哦，你把40除以5，你会发现可以找到5的倍数会有8个，就是哪8个？5、10、15、20、25、30、35、40这8个。所以这8个呢，你一定都可以找到一个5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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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个5啊，所以8个就会有8个5了。可是你还在做一件事情，再除以5。为什么还再多除一次5呢？因为有人是有第2个跑出来啊。所以这8个人当中呢，会有1个人又多一个5，所以总共再把这里加起来就会是9个5。所以9个5。就可以配出9个0，就找到答案了，会不会了？那我问你了，那现在变成1乘到100呢？1乘到100呢，会有几个0？一样啊，2一定会有很多，比5还多。所以我们现在去找5几个，每个数字分解完之后去数5有几个。那5是存在在5的倍数当中，所以我们要找100以内5的倍数，100以内5的倍数，所以100除以5，你可以找到5的倍数有20个，就是5、10、15、20、25、30，一直数到95、100，一共会有20个。那这20个人当中，有人又会什么多藏一个5，会有第2个5，所以还要再除一次5，就找到4个人。这4个人是谁？你知道吗？就是25，还有50，还有75，还有100。这4个数字，你分解完之后，你会发现
是不是？是不是有第二个5、第二个5、第二个5、第二个5？再来，你再除以5呢？有没有人偷藏第三个？你再除一次5，所以没了，没有人偷藏第三个。所以最后呢，你把20跟4加起来，就是总共几个5，所以会有24个5，就会乘出24个0，会不会了？那再难一点的题目，如果他是问你从21、22、23一直乘到50呢，那会有几个0？会有几个0？来看这边，一样，2永远会比5多，所以我们去找5会有几个？那5是存在在5的倍数当中，所以我们就要去找这里面5的倍数，5的倍数，所以5的倍数就有谁？21开始，所以就是25，再来30、35、40、45、50。那25呢？我是不是可以5乘5？那30是什么？5乘2乘3。35是5乘7， 40是5乘8，就是2乘2乘2。45是5乘9， 9就是3乘3。50是5乘5，再乘以2，所以就可以数出几个5啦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，所以就会有8个0。会不会了？什么是互质？老师教你一个方法比较好理解，看这边，互质就是互相质疑。那为什么会互相质疑呢？因为我不认识你，你不认识我，我们是陌生人，所以会互相质疑啊。那为什么我们两个是陌生人？很简单啊，你的爸爸妈妈跟我的爸爸妈妈又不一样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把每个数字去找出它是谁生出来的。像6是不是236？是2和3生出来的。那10呢？是不是2和5生出来的？那你有没有发现？你有2，我有2，所以我们的爸爸是同一个，可是妈妈不是同一个。所以呢，我们还是有关系。我们的爸爸是同一个，有关系，懂不懂？所以呢，就不互质了，不会互相质疑。可是如果是35呢？35是5乘以7来的，那你是2和3，我是5和7，所以你有你自己的爸爸妈妈，我有我自己的爸爸妈妈，所以我们呢是完全没有血缘关系，完全不认识，所以就会互相质疑。所以互质就是指没关系，互相质疑就是指没关系，没有血缘关系。那表示什么？分解之后呢，没有一样；分解之后没有一样。有各自的爸爸妈妈，懂吗？所以分解之后，没有一样，就是什么？彼此没有关系，所以就是互相质疑，所以就是互质，会不会了？没有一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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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所以互质就是没有关系，记起来。所以我们就把每一个数字都开始分解，去找他的爸爸妈妈。所以168你把它分解呢，偶数用2，所以这里84，再用2 42，再用2 21， 21用3，所以等于7，最后用7等于1，分解完了。所以168就是2 1 2 3 3个，3一个，7一个。接着换91分解呢？91我叫你要背啊，就是7乘以13啊，所以就是7一个乘13一个。那715呢？715来分解，看到5就用5来除，所以呢515、54 20、5 35，好，再来143用11，所以等于1等于13，最后再用13，所以是5一个、11一个、13一个，5一个、11一个、13一个。再来换135分解呢，又是5，所以用5除，所以这里是27用3，不能用9哦，因为要质因数分解，所以你要用质数哦，质数把它整除叫质因数，所以再用3，这里3，最后用1，所以就是3个5一个，3个5一个。再来换143是11一个和13一个。144呢，
144其实就是12乘12啦，12乘12等于144。那12不就是2乘2乘3？这里也是2乘2乘3，所以2有1、2、3、4个，4个，然后3有2个，所以我都分解完了，来开始看了，开始看咯。168有2有3有7 237这里有7，237这里都没有，237这里有3，237这里都没有，237这里有2有3，所以圈起来代表有关系啊。那互质是没关系，那不就是这2个了？所以就找到跟它互质的了。会不会了？所以记起来，互质就是互相质疑，就是没关系。所以互质就是没关系，互质就是没关系，互质就是没关系。那没关系就是分解之后没有一样，会不会了？所以记起来，原则方法就是分解之后没有一样。换句话说呢，你也可以说。最大公因数1，会不会了？就是互质，最大公因数是1，因为我们没有一样的啊，所以我们不能找同一个数字来一起除啊，所以就只能用1一起除啊，所以1就会是最大公因数，所以互质就是最大公因数就是1，最大公因数是1，那分解之后就是没有一样，记起来。另外，老师要补充，偶数和偶数会不会互质？会不会互质？那你就随便挑啊，你就随便挑2个啊，2和8。那8是2乘2乘2，那2呢就是2一个，所以分解之后有一样，所以有关系啊。互质是没关系，所以它们呢，偶数和偶数是不互质，好，再举个例子，14。和18好了，那14呢是2乘以7，18是2乘3乘3，3 2个啊。你有发现有一样，所以有一样就是有关系啊。互质是没关系啊，所以呢是不互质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偶数和偶数一定可以用2一起除，所以它们2个是有关系，所以就不互质，懂吗？再来，那偶数跟奇数呢？会互质还是不互质？那你就举例子啊，来举例子哦，4和5，那4是2乘2，那5呢分解完还是5啊，所以呢没有一样，所以呢没关系啊，没关系就会互相质疑，就是互质，所以偶数和奇数互质，对不对？不对哦，你看这边。6是不是偶数？9嘞，9是奇数。那6呢是3乘以2，9是3乘以3。那分解完之后，你有没有发现它们有一样，它们是有关系耶？所以是不互质哎。所以偶数跟奇数呢，不一定，有可能会互质，也有可能是不互质，所以是不一定，记起来。那奇数跟奇数呢？奇数和奇数呢？来举例子，9和15，9是3乘3，15是3乘5，所以有关系耶，有关系就不互质耶，不会互相质疑耶。可是我如果把15换成是7嘞，那9不就是3乘3啊？7不就是7，没有一样耶，所以是没关系耶。所以会互相质疑诶，所以是互质诶。所以呢，奇数和奇数也是不一定。记起来哦，偶数和偶数一定不互质，因为都可以分解出你有2，我有2，所以一定不互质，那偶数和奇数，或者是奇数和奇数呢，就不一定了。我刚刚有举例子了，你也可以自己举例子看看。以后只要看到互质这2个字出现，你要马上联想就是互相质疑就是没有关系。那没有关系就是质因数分解，
之后没有一样。所以记起来，互质就是没有关系，互质就是没有关系，互质就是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这3个字很重要，很重要，很重要，记起来，互质就是没有关系，就是分解之后没有一样，没有一样。那最大公因数就是1，最大公因数就是1，你不能用别的数字来一起除，懂吗？那你如果用短除法，然后去找可以一起除的，那你是不是要找很久？你要找2、3、5、7、11、13、17、19，一直找下去那这个数字那么大，你就会找到很大，所以会很麻烦。所以这时候你就要用什么质因数分解，会不会？所以来，我们把2个数字都做质因数分解，所以偶数用2，所以这里是3、2、7、6，又是偶数用2、16、38，偶数用2、8、19，再来用3、2、7、3，再用3、91就是7乘以13，所以7和13，所以分解完了，所以就是2、1、2、3 3个，再乘上3 2个，再乘上7 1个，13 1个。还有5225也要质因数分解，个位数是5呢，是5的倍数，所以可以用5来除，所以这里是1045，又是5，用5来除，所以这里209呢不是偶数，不能用2，3呢9加2等于11，也不能用3，7呢7 24，还有69不行。2、3、5、7、11呢？11可以，所以这里等于1，这里等于9，最后再用19，所以等于1，分解完了。5225分解完是5 2个乘11 1个乘19 1个，再来我们就找它们2个有没有关系。所以2你有我没有，3你有我没有，7你有我没有，13你有我也没有。所以呢，代表我们2个没有关系嘛，没有一样的啊，所以这2个就是互质，懂不懂了？所以这2个是互质哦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因为找不到有一样的啊，所以是没有相同的爸爸妈妈，所以是什么陌生人，没有关系，所以是互质，互质，会不会了？质因数分解呢，就是把一个数字慢慢猜出哪些数字相乘。所以当题目问你呢，有哪些东西相乘的时候，你就是要做质因数分解。哪些东西乘出来，哪些东西乘出来，你就是要去把它做质因数分解，才能知道有哪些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呢，现在有4个连续整数，结果乘出来是5040。那到底是哪4个连续的整数呢？连续整数呢？那连续整数就像1、2、3、4、5、6一直下去，所以彼此之间都是差1，懂不懂？前后差1。再来，那你要去找哪些东西乘出来，就是把它做质因数分解。所以5040开始分解，碰到0用5除，所以这里是1，这里是0，这里是0，这里是8。看到偶数不用想，马上用2，所以这里是504，又是偶数用2，所以是252，又是偶数用2，所以是126，又是偶数用2，63呢？6是3的倍数，3也是3的倍数，所以直接用3除3，这里21，再来用3除3 7 21，最后是7，分解完了。可是这里这么多个人家只有4个啊，所以你就要开始配来配去啦。所以呢，你看这边哦，你不能把5跟7配在一起，这样子会变太大。那其他呢配起来会不连续，所以呢不能太大。那我把这2个配在一起，52、10，再来这里33、9，刚好这3个224、428。那不就是7、8、9、10连续4个整数，所以就找到就是谁？4个就是7、8、9、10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当人家问你
是哪些东西乘出来，你就要去做质因数分解，质因数分解才知道怎么乘，哪些东西在乘，会不会了？有一个正方体的体积是1728，那问你边长是多少？所以呢，正方体体积，国字就是线索，你就要马上去联想。所以正方体的体积怎么算？正方体的体积怎么算？是不是就是边乘边乘边？会不会？所以它是3个相同的数字在相乘。那找哪些东西在相乘，你就要把乘完的数字再质因数分解回去。所以1728，我们开始分解，偶数除以2，所以这里是8、6、4，又是偶数用2，所以这里是4、3、2，偶数再用2，所以2、16，又是偶数用2， 108，又是偶数用2， 54，又是偶数用2， 27就是3乘3乘3啦，所以开始用3， 3、9、27，再用3，最后就分解完了。所以分解完一共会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个数字相乘哎，可是这里人家只有3个哎，所以你就开始把这些数字去什么结合，最后结合变成只有3个。所以来看这边咯，那因为这3个是一样的，所以我把这个2给他，这个2就要它也要有，这个2就给他，它也要有，这样子3个才会一样。好，所以这3个给完之后，再来换这个，这个2给他，这个2给他，这个2给他，是不是到目前为止这3个都还一样？最后的3是不是每个人再一个一个？所以这里全部乘起来，不就是这里的全部吗？而且你会发现乘完每一个最后都是一样的，2、2、4、4、3、12，这里也是12，这里也是12，所以边长就是12，找到了，会不会？小明数学的月考成绩、名次和年龄的成绩，成绩就是乘出来的结果，所以是2134，所以2134是成绩、名次、年龄3个东西乘出来。那现在返回去找哪些东西相乘，就是要把它做质因数分解。所以来开始，偶数用2，所以是1067，再来用2不行，3不行，5不行，7试试看，717，还有36，7535，还有17不行。再来235711，这里是999，106减99，还有7，所以77除以11等于7，找到了。那97叫你背过啦，它是9开头唯一的质数啊，所以呢，你只能再用97除啊，所以3个数字不就出来了？啊，所以97是年龄吗？老阿公哦，还是名次，还是成绩？是不是成绩？97，再来名次呢？名次是哪一个？名次是11名哦，那年龄就2岁哦，不可能啊，所以呢，名次一定是第2名，年龄就是11，所以他问的是年龄，就找到了，会不会？